大家好，歡迎來到我們的日常中文頻道，我是盼盼。大家好，我是老陸。盼盼，你今天怎麼看起來有點生氣啊？遇到什麼不開心的事了嗎？哎呀，別提了，陸哥，我昨天因為200塊錢跟我一個好朋友吵了一架。200塊錢？怎麼回事？是因為你們一起出去吃飯時也不想買單嗎？才不是吃飯呢，是因為我們公司的一個同事要結婚了。我朋友覺得我們應該隨份子，也就是必須給個紅包，意思一下。哦，同事結婚給紅包，這在中國職場確實挺常見的。但為什麼為了這個要吵架呢？因為那個同事我根本就不熟啊，我們都在公司快1年了，平時連話都沒說過幾句。呵呵，難怪你不高興。所以你覺得完全不熟的同事結婚，自己就不應該給這200塊錢，對吧？對啊，200塊雖然不多，但也是我辛辛苦苦上班賺來的。拿這個錢去喝幾杯好咖啡，或者買2杯奶茶，不好嗎？確實，用在自己身上肯定更開心。不過你朋友為什麼覺得必須得給呢？他覺得大家畢竟都在同一個公司，如果不給這個紅包，以後在辦公室裡見面多尷尬啊！這就是中國人常說的面子問題。是的。面子文化在職場裡有時候很讓人頭疼。大家覺得給紅包不是因為真的關係好，而是為了維持表面的和平。但是我不這麼想，我覺得同事就是同事，下班了大家各自回家。我真的不明白為什麼要為了面子去打腫臉充胖子呢？打腫臉充胖子，你這個成語用得很好。意思就是為了所謂的面子去做自己其實做不到或者不願意做的事情。沒錯，在紅包這件事上，我不想要這個面子，我只想要保護我的錢。呵呵。看來現在的年輕人對這種傳統的職場人情越來越不買賬，也越來越勇敢地說不了。其實我們剛才一直說的隨份子或者份子錢，對於正在學習中文的朋友來說，可能稍微有點難理解。字面的意思好像是給出一份錢，但在實際生活中，它就是指在別人結婚、生孩子或者搬新家的時候，送上一個裝着現金的紅包，表示祝賀。是的，在以前啊，大家的生活條件都不太好，隨份子其實是一種互相幫助的方式。你結婚，我給你一點錢幫忙，等我結婚了，你再把錢還給我。對，以前就是互相幫忙，但我覺得現在完全變味兒了。現在隨份子已經變成了一種社交負擔，尤其是到了年底或者是國慶節長假的時候，大家都喜歡在這時候結婚。哎呀，陸哥，說到國慶節我就害怕，對我們打工人來說，那就是紅色炸彈滿天飛的恐怖時刻。紅色炸彈，這個比喻真的太生動了。聽眾朋友們能猜到紅色炸彈是什麼意思嗎？其實就是紅色的結婚請柬，因為一收到它，你的錢包馬上就要爆炸了，要大出血，花很多錢。是啊，特別是剛畢業的職場新人，工資本來就不高，一個月如果收到幾個紅色炸彈，下半個月可能真的就要吃泡麵了。太真實了，我清楚地記得我剛畢業那年，進公司才2-3個月，11假期就一口氣收到了3張請柬。哇，3個婚禮，那得隨出去不少錢吧？是啊，我半個月的工資都沒了。而且最讓我無語的是，其中有一個還是別的部門的主管，我連他長什麼樣都記不清，話都沒說過一句。這種情況確實很尷尬。那你最後乖乖給錢了嗎？給了呀，因為當時我們部門的主管和同事都給了，如果我不給，顯得我特別小氣，特別不懂規矩。這就是職場裡最無奈的地方。很多時候你給錢是被群體綁架了，別人都做，你敢不做？對，所以我把錢轉過去之後，真的特別肉疼。陸哥，你懂什麼是肉疼的感覺嗎？我太懂了，肉疼不是你的身體在疼，是心疼自己的錢。明明心裡很不情願，卻又不得不花出去。完全正確，因為那種經歷，我現在只要看到紅色的信封，都有點心理陰影了。其實這幾年啊，網上對份子錢有一種說法，我覺得特別有意思。很多人抱怨說，現在的隨禮啊，
根本就是眾籌婚禮。众籌婚禮，哎，这个詞用得太精準了，就像是在網上發起一個籌款項目，大家一起湊錢幫新人辦一場豪華婚禮。是啊，因為現在辦一場婚禮成本真的很高，你要預訂高級酒店，請專業的婚慶公司，各種費用加起來非常貴。所以有些人為了不虧本，就會請很多完全不熟的人，比如前公司的同事，或者好久不聯繫的小學同學，想要多收一點紅包，把錢賺回來。這種做法確實讓人不太舒服。婚禮本來是一件分享幸福、接受祝福的事情，不應該變成賺錢的工具。對呀，如果是我的好朋友結婚，我非常願意給他們送上大紅包，因為我是真的為他們開心。但是對於不熟的同事來說，你心裡只會覺得他是在強行向你要錢，甚至像是在搶錢。沒錯，而且最讓我覺得虧本的是，如果我以後打算不結婚呢，或者我明年就辭職換公司了，這些錢我根本沒有機會收回來啊。這也才是你最擔心的核心問題吧？從經濟學的角度來看，你覺得這筆投資屬於血本無歸了？難道不是嗎，陸哥？現在的年輕人換工作那麼頻繁，很多人在一個公司可能最多也就待個2-3年。確實是這樣。以前父母那個年代，大家在一個單位可能會穩定工作一輩子，給出去的紅包早晚有一天能通過自己的婚禮收回來。現在肯定不行了。我昨天剛給別人200塊，明天我可能就跳槽去別的城市了。等我結婚的時候，誰還會記得我啊？所以現在很多人建議同事之間乾脆就定個簡單的規矩，大家互相都不給紅包了，省得麻煩。我舉雙手贊同。我覺得公司就應該明文規定，禁止員工在辦公室裡發結婚請柬。其實現在有些互聯網公司真的有這種文化，大家結婚了就是買點喜糖或者下午茶帶到公司，讓大家沾沾喜氣，絕對不收同事的紅包。這樣多好呀！大家開開心心吃顆糖，對新人說一句恭喜，既分享了快樂，又沒有一點點經濟壓力。是的，這種簡單清爽的人際關係，反而是現在很多年輕人在職場裡最向往的。陸哥，你工作經驗比我豐富，那你遇到過那種讓你覺得很無語、很生氣的隨禮經歷嗎？當然有過啊。我以前在一家比較大的傳統公司上班，我們那個部門有30多個人。哇，30多個人，那人確實很多。有一次，公司另一個大部門的領導要結婚，結果我們部門的主管跑過來，要求我們每個人必須交200塊錢。什麼？強制要求每人交錢？這也太霸道了吧！是啊，他的理由是，我們部門作為一個整體，要湊一筆錢給那個領導送個大大的紅包，這樣能顯得我們部門很有面子。太過分了！那你們最後交了嗎？大家都敢怒不敢言，心裡很不爽，但最後只能乖乖交錢了。畢竟誰也不想因為200塊錢去得罪自己的直接主管。這種職場風氣真的很糟糕，這已經不是要面子了，這簡直是利用權力在收錢，太讓人生氣了。所以你看，職場裡這種人情往來，有時候確實不是你自己一個人能決定的。聽你這麼說，我覺得我昨天和那個朋友吵架，好像也沒有絕對的誰對誰錯。是的，你朋友可能是習慣了那種傳統的職場生存規則，他覺得花200塊錢買個清靜，避免以後工作有摩擦。他確實是那種不喜歡在人際關係上惹麻煩的人，性格比較妥協。而你呢？你是很典型的年輕打工人心態。你更注重個人的邊界感，絕對不願意為不值得的人或者事花錢。沒錯，我的邊界感是非常強的。我的錢是我辛苦掙來的，必須要花在能讓我自己開心的地方。這是非常好的一點。我們在工作和生活中不僅要有時間上的邊界感，在處理職場人情和錢包時也要有邊界感。錢包的邊界感，陸哥，你這個總結太到位了，一定要守住我們的錢包。那麼最實際的問題來了，如果大家在工作中真的收到了這種無法避免的紅色炸彈，到底該怎麼處理呢？我覺得我們需要總結一套既體面又不會讓自己太肉疼的隨禮原則。陸哥，你先來支一招吧。好，那我就先說第一條原則，叫做部門隨大流。
隨大流，意思是不就是別人怎麼做我就怎麼做？對的，如果結婚的人是你同一個部門的同事，每天抬頭不見低頭見，工作上還有很多交集。其實這種情況，如果不給紅包，以後見面確實會有些尷尬。所以遇到這種情況，最好是私下跟其他同事商量一下。如果大家決定都給200塊，那你就跟着大家給200，保持完全一致。我懂了，不要比別人給的多去冒尖兒，也不要不給掉隊，這在複雜的職場裡確實是最安全、最穩妥的做法。那第2條原則就由我來公布吧。我的原則是親疏有別，我的錢只給我真正的朋友。這個原則聽起來很霸氣啊，你具體展開說說怎麼操作？就是說，如果結婚的是跨部門的同事，平時連名字都叫不出來，或者是那種已經辭職好幾年，突然加你微信的前同事。哦，這種人確實經常出現，平時完全沒聯繫，一加上微信，發的第一條消息就是我要結婚了。對，遇到這種人堅決不給，可以直接假裝沒看到消息，或者隨便找個正當借口拒絕他們。比如，你可以禮貌地回復說，那天正好有事要去外地出差，沒辦法去現場參加，然後在微信上祝他們新婚快樂就可以了，也不用轉錢。對，反正以後也不會有什麼聯繫，就算稍微有點丟臉也沒關係，保住我的錢包才是最重要的事。哈哈，看來你對錢包的保護欲真的是100%。不過面對不熟的人，這確實是個非常有效的好辦法。其實說到底，如果是真正的朋友，他們是不會在意你紅包到底給了多少錢的。是的，真正的感情是要靠平時的用心來維繫的，而不是用金錢和紅包來交換的。同事關係其實也是一樣，大家如果在工作上能互相幫忙、互相支持，遇到困難一起解決，這比什麼大紅包都實在。真的希望以後越來越多的公司都能普及那種只發喜糖不收份子錢的健康文化。我相信，隨着越來越多像你一樣的年輕人成為職場的主力軍，這種改變一定會慢慢發生的。太好了，真希望那一天早點到來，到時候我們再也不用為了200塊錢的紅包跟朋友吵架了。沒錯，大家都可以把省下來的錢去吃一頓好吃的餐廳，或者周末去周邊旅個遊放鬆一下。對，自己賺的錢花在自己身上，怎麼樣都不會覺得肉疼。好了，不知不覺今天的節目到這裡就接近尾聲了。我們今天聊了職場上的份子錢，還有讓人頭疼的紅色炸彈。你們國家的職場也有這種需要隨份子的文化嗎？如果在工作中收到完全不熟的同事的婚禮邀請，你們會怎麼做呢？非常歡迎大家在下方評論區跟我們分享你們的故事，或者吐槽一下你們遇到的關於隨禮的奇葩經歷。如果你喜歡這期的聊天，覺得這種日常對話對你的中文學習有幫助，請一定記得給我們的視頻點個讚、留言，並且訂閱我們的頻道哦。另外提醒大家一下，如果你想看着文字複習今天學到的職場表達，本期節目的完整中文對話腳本，我們已經放在頻道的置頂評論裡了。沒錯，大家可以點開置頂評論去獲取腳本，一邊聽一邊看文字，多聽多讀，你的中文語感一定會越來越棒的。感謝大家今天的陪伴與收聽，我是老陸，我是盼盼，保護好你的錢包，我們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